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访问老杨生活知识频道，我是老杨。邓丽君是华语歌坛上一个璀璨的巨星，但是她英年早逝，成为歌迷们的一大遗憾。5月8日是邓丽君的忌日，咱们一起来追思我们的女神，回顾她的辉煌。其实邓丽君的本名不是君，而念云，上面一个草字头，下面一个平均的均。邓丽君是台湾著名流行音乐歌手，是亚洲地区有广大影响力的指标性的音乐人物。1967年发行第一张个人唱片专辑，70到80年代在华语地区与日本、韩国等地达到他的事业的高峰。90年代淡出乐坛，1995年哮喘发作，猝逝于泰国的清迈。世人声誉他有华人的地方就有邓丽君的歌声，台湾、香港颁发金曲奖特别贡献奖、金针奖，以纪念一代巨星的光荣成就。中国大陆网选新中国最有影响力文化人物，马来西亚《南洋商报》评为20世纪最具代表性的华人歌手。其实邓丽君的籍贯呢，应该是在河北省大名县人。她的父亲原为国民党军的军官，后来迁往台湾。邓丽君于1953年元月29日出生于台湾云林的大本乡，取名丽云，她的意思是美丽的珠子。所以邓丽君这个名字呢，是她投身歌唱事业后的艺名。邓丽君在小学的时候就多才多艺，她经常参加校内的演出、演讲以及朗诵比赛，逐渐她对歌唱产生了兴趣。7岁左右，邓丽君就经常随空军93康乐队表演，其歌唱天分呢，从那时候起已经崭露了头角。1964年11岁的邓丽君参加中华广播电视举办的黄梅调歌唱比赛，一曲《访英台》夺得冠军。1965年以《彩虹铃》在金马奖唱片公司举办的歌唱比赛中夺得冠军。其后邓丽君参加正声广播公司举办的歌唱训练班，学习歌唱的技巧，最后以第一名的成绩结业。到了初中阶段呢，邓丽君业余时间参加晚会的演出，被邀请在国之滨歌厅驻唱，当时她定位为清纯活泼的形象，所以说一见你就笑成了他的招牌歌曲。1967年选择休学，全职歌唱事业，很快他就成为歌厅、夜总会、饭店竞相邀请的歌手。同年邓丽君加盟宇宙唱片，发行个人第一张专辑《邓丽君之歌》第一集《凤阳花鼓》。1968年开始参加慈善演出，为赈济菲律宾赈灾捐了11000元。1969年邓丽君获中国电视公司，也就是中视邀请，主持晚间黄金时段的节目《每日一星》，同时为中视首部电视连续剧《晶晶》唱主题曲，这也是她第一首影视主题歌曲。后来她也参演了电影《谢谢总经理》，并唱了10首歌曲，正式成为歌、影视三栖的歌手。其后他积极参与慈善活动，并在海外登台，到新加坡参加慈善义演，名声大噪。12月27日，香港参加公展会，为华侨日报发起的助学救贫运动筹款。1970年与香港无线电视台签约，以清新形象风靡香港。到了1970年到1973年，在香港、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菲律宾、泰国、越南和台湾巡回演出，参加很多慈善活动。1973年与新加坡出席远东十大巨星慈善晚会，还演出电影《歌迷小姐》《天下一大笑》。1974年主演喜歌剧《唐伯虎点秋香》《西厢记》与舞台剧《女记者》。70年代初期，日本宝丽多唱片公司在香港寻找女歌手前往日本发展，邀请她前往签约。从1974年呢，邓丽君前往日本发展，并取艺名
音译为 Teresa 邓。同年3月1日，邓丽君的首张日语单曲《无论今宵与明宵》发行，但是当时的销售量呢只有十几万张。7月1日，很快他的第二张日语单曲《空港》以70万余张总销量排日本流行榜前15名，荣获新人奖。1975年7月，邓丽君签约加盟了香港宝丽金唱片公司，9月发行《岛国之情》第一集专辑。在1975年至1984年这段时间呢，他陆续推出了8集《岛国之情歌》系列专辑，其中包含了日本流行歌曲，由日本流行歌曲改编翻唱，以及原创的华语流行歌曲。1971年4月与东京首次举行个人演唱会，名为《爱你故乡在何处》。1978年7月与川崎举行了个人大型演唱会。1979年2月14日，邓丽君持印尼护照入境日本的时候呢，遭到日本方面拘留，22日无罪释放。但是同月24日，日本法务省裁决邓丽君一年之内不能再度入境。因此呢，邓丽君前往美国旧金山，然后到洛杉矶的南加州大学进行英文、日文、生物及数学。在此期间完成了两首家喻户晓的歌曲《甜蜜蜜》和《小城故事》的录制。同年4月，邓丽君在旧金山、洛杉矶和温哥华举行演唱会。1980年5月，受邀在林肯表演艺术中心演唱，获纽约市长馈赠的金苹果胸针。7月，在纽约、旧金山和洛杉矶举行第二次巡回演唱会，与听众合唱了《梅花》，当时他感动的流下了眼泪。70年代后期，邓丽君的歌声传入了中国大陆，并广受欢迎。1979年12月，大陆的女排在亚洲排球锦标赛中战胜日本，夺得冠军。邓丽君当时受霍英东的邀请，在宴会中为队员们演唱了两首歌曲。80年代初，在中国大陆啊，《何日君再来》、《小城故事》、《路边的野花不要采》、《美酒加咖啡》在大街小巷中传唱。1980年10月4日，邓丽君返回台湾举行演唱会。1980年10月15日，为香港仁济医院筹款。12月18日，在香港推出个人首张粤语大碟《势不两立》。1981年4月29日，在星洲演唱会举行义演，与谭咏麟录制单曲《爱人女神》。1982年元月8日至11日，邓丽君在香港举行演唱会及一场慈善义演，为邓丽君预定退出演艺圈的告别演出。1983年2月2日，邓丽君发行了以古典诗词为主题的专辑《淡淡幽情》。5月，邓丽君的唱片创华语唱片销量纪录，发行第二张粤语大碟《漫步人生路》。1984年元月，在台北中华体育馆先后两天举办十亿个掌声演唱会。时至今日，大中华地区的唱片行所发售的1982年到1984年左右的台港演出的 DVD 依然非常畅销。1984年，在日本歌迷的强烈要求下，日本政府同意邓丽君入境。同年一曲《偿还》再次与日本出道，大受欢迎，获得日本有线大赏等大奖。1985年发行《爱人》，邓丽君借此曲登上第36回 NHK 红白歌唱大赛，以杨贵妃造型出场。同年12月再举行 One Only 个人慈善演唱会，被评为他个人最佳的现场演出。1986年春节，由日本返台，在台湾台视出演特别节目《与君同乐》，我只在乎你的发行也大受欢迎，并借此曲再次登上了 NHK 红白歌唱大赛的舞台。1984年到1986年，在日本有线大赏及全日本有线放送大赏获得大奖、金赏连三连冠。1987年6月发表单曲《别离的预感》。1988年元月发表单曲《恋人们的神话》。
1991年第三度受邀参加第42回 NHK 红白歌唱大赛。80年代后期，邓丽君将工作的重心逐渐转移到了英国和法国，于1989年正式入住定居香港，直到1995年逝世之前，香港也成为邓丽君最后一个家。1991年3月，尽管暂住巴黎，邓丽君仍返回了台湾，5月在香港举行赈灾演出。1994年12月底，邓丽君气喘发作，日益严重，她与她的法国男友保罗前往清迈调养度假。1995年1月1日，邓丽君因气喘发病发作，呼吸困难，前往当地的兰朗医院求治。1995年4月底，邓丽君与保罗入住清迈的梅品酒店15楼的总统套房。同年5月8日泰国时间下午4时左右，邓丽君的气喘病再次发作，当时保罗外出，没有在宾馆。当时呢，他药瓶里已经空了，没有药了，他急促地用气雾喷雾呢喷向鼻部，以帮助他呼吸缓和下来，但仍然无济于事，于是呢奔出房间求救，最后因气喘引发了心肌梗死，在该层的服务台前倒下。酒店的工作人员立刻将面无血色的邓丽君送往兰朗医院急救，但是途中呢，邓丽君停止了呼吸，救护员呢为她施加了心外按摩及电击，将抢救了将近45分钟，于当地时间下午5:30宣告不治，享年呢只有42岁。5月11日，遗体经空运抵达台北，大陆的中央电视台及香港、台湾、日本地区的大众媒体也纷纷在新闻中发出了哀悼他过世的讯息。5月28日，众人与台北市第一殡仪馆为他举办了出殡的仪式，他的遗体随后在众多歌迷的目送下安葬于金山的金宝山云园墓园。你肯定非常关心邓丽君的个人事务。邓丽君18岁那年在马来西亚演出，与造纸厂董事长林振发交往，两人感情非常好，但林振发呢突然心脏麻痹猝死，两人最终呢没有缘分结为连理。1979年邓丽君在美国留学期间与陈龙交往，但后来两人和平分手。1980年与马来西亚唐王郭鹤年之子郭孔成交往，1981年10月28日订婚，原定于82年3月17日与郭孔成在新加坡举行婚礼，但因为男方的祖母呢阻挠，因而分手。据说呢，他的祖母对邓丽君提出了3个非常苛刻的条件：第一，你必须交出详细的身家资料；第二，必须终止歌唱演艺事业，专心在家当少奶奶；第三呢，必须和所有的艺人、所有的男性朋友断绝来往。所以呢，邓丽君思考再三啊，最后还是决定分手，非常遗憾。1989年，邓丽君旅居法国的时候，与比她小15岁的法国摄影师保罗相识相恋。保罗原来呢是音乐人，会作曲，因特别喜欢摄影，就到巴黎的唐人街当了一名摄影师。保罗与邓丽君相恋了总共有5年的时间。据说呢，邓丽君生前已与保罗订婚，并计划在同年8月结婚。1995年5月8日邓丽君过世后啊，保罗独自住在香港的池柱别墅，1998年才返回到法国。现在呢，在中国大陆也好，在台湾也好，有很多为了纪念邓丽君而建造的设施，例如邓丽君小镇、音乐生活馆、空中花园、博物馆、云园、咖啡店、铜像、邓丽君的墓园等等。另外呢，位于泰国清迈的皇家美品酒店第1502号更名为邓丽君套房，套房内呢有当年邓丽君光临酒店的照片，并播放邓丽君的歌曲。虽然邓丽君去世26年了，人们仍然不会忘记她，她动人的歌声将世世代代伴随着我们。好了，今天呢就给大家简单回顾一下邓丽君的一生和她的辉煌的成就。如果这是你第一次访问我的频道的话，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话，请你记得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新的视频了。谢谢你的收看。